兄弟们又来大火了！16年的马自达昂克赛拉，这辆车报修的是2个故障，一个是空调偶尔能工作，但是大部分时间是不工作不制冷的，还有一个故障就是无法启动。车主说之前好好的停进停车场，过了几天去启动就启动不了了，以为是电瓶问题，于是叫人换了一个电瓶，结果换完电瓶故障依旧，于是将车拖到我这里。接下来我们来验证一下这个故障，我们首先看一下遥控器，我们发现遥控器是能正常的遥控的，踩下刹车想要启动的时候，按下一键启动开关，没有任何的反应，但是亮了一个黄灯，然后我们再按一次才能点亮仪表，但是马达是没有反应的，哪怕是我们用钥匙去贴卡启动也是一样的，发动机马达根本没有动。在关电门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到仪表上绿色钥匙指示灯一闪一闪的，这样的故障现象很容易让人以为是防盗的问题，但是经过我的检查，钥匙还有防盗接收各方面都是没有问题的。随着检查的深入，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，我们现在仪表是点亮的，然后我们踩刹车，踩下刹车，然后我们想去试一下挂档，车是搬不动的，也就是说挂档机构没有解锁，这是一个很惊喜的发现。联想到车主说没换电池之前，这个车是一点电都没有的，这一个伟大的发现让我心中已经有了维修方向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后面的刹车灯，果然一直亮着的。不知道在看视频的各位有思路了吗？如果没有，我再给大家看一点线索，大家看一下脚垫上的这一些小小的绿色的碎片，看到这些大家能联想到什么？我想这个时候很多人心里已经有答案了吧。如果还没有答案的，我再给大家看一下，大家看这个位置，我把刹车踏板踩下去，这里大家看到吗？有一个洞，没错，那几个绿色的小胶就是刹车踏板的顶胶，现在它已经碎掉了。怎么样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看来又是要捡漏的节奏。接下来我先把一颗螺丝放进去，然后再试一下能不能启动。如果没有意外的话，这一个发动机无法启动的故障就排除了。装上螺丝以后，刹车灯已经正常的熄灭了。这个时候我心里已经想好了今晚应该买什么菜犒劳一下自己，但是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发动机还是没办法启动，按下一键启动开关还是一个黄色的，而且也是一样按2次才能点亮仪表。接下来查阅了一下这个刹车开关的电路图，发现它内部是由2个开关组成的，一个是控制正极，一个是控制负极的开关。接下来用视灯测量了一下，它的正极和负极都是正常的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刹车开关的内部结构，它分别是 A、B、C、D 4条线，4条线里面 C 是长负极，D 是长正极，刚才我们也已经测量过了，没有问题。这个是这2组开关的工作状态，踩一下刹车踏板 A 和 D 相通，放开刹车踏板 B 和 C 相通。这一个刹车开关的示意图我们也可以看出来，这条代表的是刹车的顶针，踩下刹车踏板，这个顶针往下顶，然后这一个开关相通，也就是 A 和 D 相通， B 和 C 断开，放开刹车踏板，它们则相反。明白了它的工作原理，然后我们测量一下这个踏板开关是不是正常。惯用表调到风鸣档，然后我们先测量最外面的2根线，也就是 A 和 D， 然后这个时候刹车踏板开关是伸出去的，它应该是接通，实测它也是接通的。接下来我把它按下去，它应该断开，实测它也断开，说明这一组开关是正常的。通过之前查询线路图，我们得知这一组是控制刹车灯的。接下来我们再测中间的2个针脚，根据结构图，这2个针脚在顶针伸出去的情况下，它应该是断开的，但是现在我们实测发现它却是一直接通的。而这一组开关是启动的必须条件，也就是说系统要检测到我们踩下刹车才会允许发动机启动，但是现在它一直接通，也就是说系统一直接收不到它踩下刹车的信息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按下一键启动开关是没办法启动的。通过万用表我们可以看出这一组开关根本不受控制，不管你是踩下刹车或者是放开刹车，它都是一直接通的。接下来我买了一个全新的开关回来，但是这里要说明的是，这个全新的开关它是没办法在线下测量的，它只有安装上去，这里有个开关，只有安装到踏板上面，然后我们扭一下，这个卡子转过去了，它才会起作用，所以我们就直接装车把它放进去，然后往这边轻轻一扭，就这样扭一下就到位了，插上插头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，当我们踩下刹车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到仪表上这个钥匙指示灯是绿色的，并且它不会闪烁。然后一键启动开关，当我们踩下刹车不用去动它，它都会是绿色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去按一键启动开关，发动机正常启动。就这样，这个无法启动的故障换了一个刹车开关故障排除了。接下来我们看第2个问题，现在我们开空调发现压缩机是不工作的。由于视频太长了，有一些检修过程我就略过了，我们直接说故障点。首先我们
通过汽修宝典查询到这个空调压力开关它的针脚定义和工作电压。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出3条线，这一条是5伏的供电，然后这边是地线，中间 2AX 是信号输出引脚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的信号输出正确的电压，工作电压是多少伏。这个查询直接点击这个蓝色字体，它就会自动跳转这个页面，然后我们找到这个就是制冷剂压力开关 2AX 它的工作电压。这里可以看到最低 1.58 伏，最高 1.88 伏，在这中间它都是能正常工作的。接下来我们实车测量一下，这个是5伏供电，没有问题。然后中间这一条线应该是信号线，我们实测也是5伏，这明显已经不正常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测一下旁边的地线，地线也是没有问题的。接下来我们把插头拔出来测量地线和供电是没有问题的，然后我们再测信号线，这个时候测得0伏。经过这么一测量，故障点已经很明朗了，线路应该没有问题，问题就出在这个压力开关上。如果这个时候还觉得不保险，那么我再教大家一招，找一个这样的10K 的电位器，然后分别连出3根线，电位器的左右引脚分别对应插入插头的正极和负极，然后中间的角就是信号线。接好线，将万用表的红表笔也接到我们的信号角上面。接下来我们调整电位器，然后看万用表的信号变化，我们现在调到 1.78 伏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压缩机已经正常工作了，也正常制冷了。接下来问题就简单了，直接把这个压力开关换掉，然后我们再测量一下它的信号电压。现在正常工作的状态下，我们实测得到 2.27 伏的工作电压。虽然和我们查到的标准电压有点偏差，但是可能跟它的工作环境温度有关系，所以能正常工作我们就不用管它了。到此为止，这辆马自达的2个故障，无法启动和空调有时候不制冷，都顺利的解决了。怎么样？大家觉得修车简单吗？我是野马，点赞加关注，修车有思路。